我像他没有的那个。You know, I will shine for you. I hope I make you proud today. Elva 萧亚轩相隔六年重回舞台，昨天他在社群分享感谢影片，除了感谢歌迷、工作人员，也提到了已故的天后好友李玟。我跟 Ash 讲说，不知道为什么突然想到 Coco， 那我就哭了在厕所。I wish she was still here， 因为真的进白花那是他。一直在旁边告诉我，所以他说我像他没有的那个。然后我真的想说，终于我们可以人生做一首合唱歌曲，就算我脚再痛，我都要非常的用力的努力的站出来，因为我答应过 ，I will shine for you， 而且继续你的传奇，然后给更多人的勇敢。他也透露很喜欢李玟的歌曲 Before I Fall in Love， 想透过不同的方式来合作，希望自己能让姐姐李玟感到骄傲。我希望可以用隔空方式，或许可以再做一次不同的方法去合作。我一定会在我演唱会唱你的歌。I miss you so so much. I hope I make you proud today.Because I'm back, your sister is back.